冰箱里面有一个旋钮，该怎么样来调节？现在又到冬天了，又需要重新的设定了。很多人不会设定，白白浪费了电费。这个旋钮，你来看，这里有0到7个档位，7个档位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首先，7它代表强制制冷，压缩机不会停的状态。数字越大，制冷效果越好。你就比方说0代表关机的状态，压缩机不启动，这个灯也不会亮。数字越小，制冷效果越差。那么我们调节冰箱有一个原则性的问题，尽量减少冰箱室内外的温差，这样子比较节能。那么我们春夏秋冬怎么样来调节呢？你就比方说春秋比较凉爽，我们把这个档位定到3档或4档，一般把它定到4档最好。夏季的温度比较高，我们就把这个档位定到2档或者3档都可以。那么如果夏季的时候外界温度过高，我们把它定到5档或者6档比较高的档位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压缩机基本上不会停，它会一直运转，造成浪费了大量的电。那么冬天的时候，室外温度比较低，我们这个档位需要设到5档或者6档。如果说你把它设的过低，这种情况下，压缩机基本上不会启动，保鲜室的温度还能用，但是冷藏室达不到-18度。冷藏室里面的温度我们都知道，需要达到-18度，里面的食物才不会变质。如果说你的档位打得过低，这种情况下保证不了它达到18度，很容易就变质了。所以冬天我们设的时候，我们就把它设到5档或者6档就可以了，这样子最节能省电。